家好，我是罗世杰医师，很开心今天又再度邀请刘医师来跟大家聊天。上次我们有聊到是说，关于减重的一些方式。那其实其中一个跟肥胖有关系的，可能是睡眠呼吸中止症。然后因为我有其实蛮多牙科的病人都有睡眠呼吸中止症的问题吧，所以我今天特别请他来跟大家聊一下，就是什么是睡眠呼吸中止症，以及刘医师有什么样的看法。那请刘医师开始，先跟大家打个招呼。谢谢罗医师邀请，我是刘才医师。那呼吸中止症其实是一个蛮受到大家忽略的一个症状啊。那最常见的症状就是晚上睡眠的时候会打呼打得很大声，吵着变成睡不着，然后甚至会频尿啊，然后第二天精神不好，晚上的睡眠也会变得很差。最常见的这个噪音就是肥胖。肥胖会造成这个呼吸中止症很严重，呼吸中止症严重的时候，你的代谢率又变得比较差，代谢率变差的时候，你又变肥，所以就进入到一个恶性循环，恐怖梦魇，这是我的生活写照。而且这个呼吸中止症以后会造成说中风啊、心脏病、高血压、心律不整，甚至猝死的机会都比正常人高至少2到3倍。所谓的睡眠呼吸中止的话，是不是有分什么中枢性啊、器质性？这有什么样的区别？有区别，所以像刚才我们讲，大部分的人是有这个阻塞性的呼吸中止症啊，所以刚才讲说，这个牙齿排列脂肪啊、器官的，没错，舌头往后掉啊，这些都是因为阻塞型的对而造成的。所以那中枢性的是比较偏向有这个心脏衰竭啊，或者是心脏衰竭会对，还有肺部的问题，像抽烟啊那种肺肿的这个人比较容易有这个中枢型的。那请问一下，就是说如何去判断或诊断，还是说有什么样的检查？我好像听说有什么睡眠检查还是怎么样，就是说是不是透过这样的方式是可以判断到底是属于器质性的，就是阻塞性的，还是属于中枢神经性的？一般民众要去做怎么样的检查，或去找哪一科的医师可以知道？现在睡眠医学其实是一个次专科，很多医院都有这个专科的这个诊，所以就可以来找我们。那通常我们在做这个检查，要分出厘清说是哪一型的，就是要做这个睡眠检查。通常是要来医院睡一个晚上，对，然后我们会连一些线来侦测你的脑波，那这样我们就可以侦测说，你有没有进入到睡眠第1期啊、第2期深度睡眠或做梦啊，那1个小时醒来几次？那我们会连一些侦测你呼吸的，还有你的心电图。对，那这样子我们就可以侦测说，你的这个严重度是多么严重啊，然后1个小时停止呼吸几次，那是中枢型的、阻塞型的，或者是其他有没有什么其他的状况这样子？临床上，刘医师有什么样的建议说，除了呼吸器之外呢，还有什么样的方法可以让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可以减轻，或者是有可能达到根治的机会？对，所以呼吸中止症第一线的治疗还是以呼吸器为主啊，正压呼吸器。那不过现在呼吸器虽然说很进步了，做得很小，声音也很小，那个面罩也做得很舒适，可是毕竟还是一个，毕竟面具人，毕竟还是一个异物啊，所以还是需要一点时间去适应。那如果说没有办法戴这个呼吸器的话，这个牙齿的矫正啊、止鼾器其实也是一个蛮不错的选项。因为整个呼吸中止症的一个原因就是说，你晚上睡着的时候，你的上呼吸道受到阻塞，那可能是因为你的这个呼吸道本身就比较狭窄啊，那可能就是因为牙齿。我在我们口腔科，我们主要会比如说把口内空间重新配置，把这3D 空间排好，然后练习舌头运动，让舌头变瘦，有基本的张力，正睡的时候比较不会压迫到呼吸道。可能我觉得降噪耳塞可能是一个很重要的发明，至少我们不能救自己，可以救别人。好，那很开心，时间到这里，我们谢谢刘医师特别来接受采访，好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